日前孙怡发文晒女儿生日照，并配文生日快乐小臭臭，她说我是大嫦娥，她是小嫦娥。对此孙怡附上笑而不语的表情来做出回应，不难看出身为妈妈的她有被女儿哄得很开心哦。照片中孙怡女儿身穿粉色公主裙，头戴粉色发卡，正趴在地上玩耍，背影十分可爱，淑女范儿满满。虽然大福是仅有4岁大的小女孩，但目前的她早已成长为一枚非常有自己主见的小公主了，而且还很爱美哦。而孙怡和董子健为了庆祝女儿的4岁生日，也是精心布置准备了一番，夫妻俩为女儿举办了一场童话主题的生日派对，生日背景墙全是粉粉嫩嫩的，上面还顶住了许多粉色的气球，现场摆放着好几个迪士尼公主人形立牌，也十分吸人眼球。穿着公主裙的大福真的太可爱了，小公主生日快乐。